别放鸽子了。是我放了人家鸽子，让他们先过去。跟你闺女问好，我先过。不是集训去了吗？怕你心里一直不痛快，影响比赛。我过来看你一眼，我就走。知道心疼我了。我心疼你，你也不心疼我呀。就算你不过来找我，我今天晚上也会再开车去找你。花言巧语，受不了和您吵架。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睡着，本来是想昨天晚上就去找你的，但是又怕说错话让你不开心，所以才决定今天早上想今天早上当面道歉。我昨天跟我姐争了2次，都是在说你的事，结果你还凶我，凶得莫名其妙。看着烦。孟小冬他那小子，我跟他没有关系，你不是知道的吗？程岩当着你的面连话都没跟我说过，你提了几次？你不，今晚几点回去？没有具体时间，今天晚上就行。那还早。问你个问题，是谁跟我说自己特别好哄，只要买点好吃的就能哄回来？等我想给你拿樱桃，喊你名字都不回头，脾气不小啊。没锁门，没人会进来。